个航站楼都是就是平地。这是户外的街。我点的是一个好像是他们这比较有名的两个，一个是Shack Special， 另外一个是比较 spicy 的，然后配上 avocado 一个饭团。然后这个他跟我点的不一样，是一个 kimchi， 然后我们两个点了他的点的是一个 passion fruit 那个百香果的一个喝的，我这是个饮料，是个 guava 和 strawberry 的。对，炸个蛋，反正就感觉还可以。可以，我们现在在这逛超市，因为大岛上面吃的不是太多，我们准备明天早上先给自己做点吃的，之后再看。在超市是这个日清啊，这个可以，买吧。这个吧，我不要那这个，还是都要。你要哪一个吧？反正还有呆吃的。对啊，可以。我们发现了卡迪娜。来，卡迪娜的粉丝们举起你们的双手。旺旺，对，还有旺旺雪饼。过去吧 ，Thanks。它就很像那种火山的感觉了，已经很有。对，阳光总在风雨后。上去。我们车是这个861。这是一座死火山，然后这个地方叫做马乌马提亚。哇，这个冰，好好看。这还有植物吗？冰田叶子。等一下，我们就下去看星星了，准备走了。超级冷，在上面，超级冷。Good morning。你要哪个 ？Surf and Turf。OK， 我们两个人都点的是这个 Egg Benedict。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订的直升机的 tour 的地方。
Also first time in Big Island. We're going back to Honolulu tomorrow. To Honolulu? Yeah. So today we're driving to the South Point and to the volcano part. Volcanoes is amazing. Yeah. Very cool. You're 200 to 400 pounds a day.要不你也吃这个？这是我们今天的餐车，感觉很棒。这个是一个 pitaya bowl， 就跟 acai bowl 很像，只是它里面的那个是火龙果做的。然后这个是一个牛排，然后这一个是一个 shrimp。我点的是有点 spicy 的那个 lava 酱，他点的是 garlic 的。然后我们两个人都是一样的牛肉，然后2个沙拉。这个超级好吃。我点的这个 lava 酱的虾，它是那种有点辣的，然后很像我们平时吃那种辣油的味道。停下来看看，这边有一个海快看它，这里有一只海龟。我们现在是在黑沙滩这里，黑沙滩我觉得蛮漂亮的，这边海浪超大，然后沙滩就是真的是黑的，很容易就黑的。然后我刚才说没有看到海龟，结果面前就有一只大海龟。火山出来的那种白烟，它是那种蒸汽，就火山的蒸汽。对面那边也有。远处山上那些黑色的，一条一条的，就是火山的熔岩流下来形成的，包括那边也是。这个 Volcano National Park 真的太值得来一趟，我觉得超级美。2018年的那一次 eruption 导致很多地方也关闭了，就是有很多 closure， 但是还是非常棒的。Morning， 大家，今天已经是我们在大岛的第4天了吧？然后今天我们就要走了，现在是早上时间的6点40的样子，然后坐早班飞机回 Honolulu 上面。还是很喜欢这个机场，非常的露天和狂野。
他说这里是傣族风情，然后甚至可以举办泼水节的那种，真的很傣族。就行李一定要在行李出口的最前面，最大化的减少行李在传输带的时间。这就是他的箱子。哇哦，感觉还不错的样子。我们现在来的有点晚了，所以他的那个免费参观的 Memorial 的那个 museum 已经票都已经放完了 for today， 所以我们只能再找一个时间早一点来拿票了。现在我们来到的是夏威夷阿鲁路上面最大的这个 shopping center， 叫做阿拉莫阿纳。然后我们现在来的第一家店就是这个日本的这个茶叶店。之前 Terry 说他在日本买过那个他最好的那种白岛乌龙，然后这边有好多夏威夷就是限定的那种口味，所以我们想买一点这个茶叶。长得还挺好看的，这个对吗？屋檐上面都是这些菠萝的这个图案，蛮可爱的这里。我们准备去坐小火车。The first crop, called the flat crop, takes 18 months from planting to harvest. The second crop, called the return crop, takes all. 太好吃。OK， 今天住的这个房间我要来 room tour 一下，因为我觉得还挺棒的。这家是叫阿罗黑拉尼，对，阿罗黑拉尼 Waikiki Beach， 好像听说这是一家网红酒店，而且是 Waikiki Beach 这边最新的一家酒店。然后进来右边就是卫生间，它是主要是都是这种白色的，然后很干净，非常棒。所有的这种纯白色的，干干净净的。还有这边是一个大床，整个房间都挺大的，然后免治马桶，对吧？看一眼，对，然后出来之后这边传过来，这边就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沙发，然后还有一个桌子，然后整个房间的颜色都是白色的。好，这边有一个露台，因为我们订的这个房间其实也不是什么海景房，但是它有一个 balcony， 然后出来之后呢，我们的楼层虽然不高，是4楼，但是 view 还不错。这边有一个很巨大的一个 Hawaii， 然后这边有楼，然后那边其实可以看到 Waikiki Beach 的海，就在这里。还有这边就是楼层不高，所以估计我们订的还比较的便宜吧。这家酒店还蛮满意的。水壶对吧？就自己，他的意思是自己去灌，可能吧。但这个我觉得还蛮好的，还蛮环保的。对，我们明天出门可以用这个带着。我们准备出去吃饭了，先把这些东西unpack一下。这个火刚刚被雨吹熄了，所以警察要一个一个去点燃。像点燃奥运圣火一样。我们现在准备去吃一个日本的炸猪排，是这家挺有名的，叫做Tonkatsu Ginza Rain。银座梅林，看一下。
我们今天也是一个很早的早上，因为我们今天早上要去一个 tour， 是叫做 Dolphins and You， 就在小雨定的一个跟海豚去看海豚，然后去浮潜的一个 tour。所以早上5点钟就起来，然后到酒店指定的地点来 pick up 我们。今天已经换上了 sweatsuit。It's happened before. God. Oh, na mia nuna hoa no na mi le e ho mai e ho mai e ho mai. 3, 2, 1, I love.我们已经顺利的从出海看海豚跟海豚游泳的那个 tour 回来了。今天早上从5点起床，然后到11点半回到 Waikiki Beach 这边，我觉得他的那个安排还有行程啊，各方面都挺好的。记不记得我今天哇，超爽那个浮潜，看到了2次海豚，然后还看到了海龟，还有很多热带鱼。Hey, what's up？ 我们刚刚已经把我们的相机拿去冲洗了，然后2个小时之后就可以拿到今天我们浮潜的照片。希望这些照片都是清晰可见的。对，因为确实第一次，因为没有办法闪光。那我们先看看这条街。对，这是我们每天要走9遍的 Waikiki Beach 的这条街。这条街真的很棒，都是名品，什么都有，可以活在这儿吗？只要有足够的钱，我觉得。对，只要够有。这里有个超可爱的卖 pineapple 的一个地方，全是 pineapple。这是一个捷径，但是超级多的台阶。来爬这个 trail 还有一个很好玩的是，它有这种地洞，需要从这里钻过去。
前方这是光明的。We just almost not prepared, so we enjoy this dog jail. If I say too many brothers feel like this, live their lives in hopeless hell. Second. Good. You read it? Yeah. Okay. Always. So just so you guys know, this can be a dangerous activity, so make sure you guys are following the rules, and everybody should be okay. We will have a great, fun, safe tour. All right. 骑着这个 ATV 的车，然后就到了这个拍侏罗纪公园里面的这个场景，超酷的。这就是我们骑的这个车 ATV。我们现在在兰尼开 Beach 这边的沙超级软，是靠近古兰布场这边的一个很漂亮的一个 beach， 还蛮多人在这里玩一些水上活动，超美的。今天是在豪登乌鲁的最后一天，第8天。昨天晚上因为下午去冲浪了，然后后来很累就没有录。晚上就去了一个机场拍鸟，过回来，那个服务生觉得我们小费给太少了，然后还在那里觉得所以就还好。现在我们准备去吃一个早餐，去喝点咖啡，找的是这附近的一家比较好看的店，然后等一下我们再逛一逛，然后酒店 check out 之后就要准备往机场那边去。有点舍不得这里，不想回去工作，面对现实，不想回去过冬天。昨天买了一件 Hawaii 的 Stussy， 今天就穿上了。这家叫做 Olive and Oliver。它是在一家酒店的大堂附近。超级可爱的一家店，哇！它这个 A Cup of Aloha 还有这个吸管是这种 pineapple 的，长得超好看，好喝，太棒了。我们手上的现金coins 只够我们去买了12分钟的停车票，所以我们现在要赶紧去停车的地方，因为怕时间停太长了不好。应该没什么事吧？我看一下。这应该叫做冲浪板大道吧？全是冲浪板。大家，这有锁，他把锁是，应该是这个地方是租的，放他们的冲浪板。
今天早上我们吃完东西之后呢，就到处逛，然后最后就把车子往回收。明天就要去上班了，Harry 先坐在前面。就在那个地方。At this time, your portable electronic devices must be set to airplane mode until an announcement is made. 古いアルバムめくりありがとうってつぶやいたいつも胸の中励まし